嘿，各位，你好 ，Hello， Konnichiwa， Bonjour。我们好久没有来拍浅谈了，所以今天我们来谈谈最近网络上刚发生的一个很热门的事件吧。相信大家都知道，就是小玉她透过 Deepfake 来犯罪，最终被抓走了。那我们今天要谈的事情哦，不是说为什么我高中的时候长得那么像小玉。说真的，我哪里长得像小玉了？你看这两张图片，你应该很清楚能够分辨出到底谁是小玉吧？不管，今天要谈论的主题不是说为什么我高中的时候长得那么像小玉，也不是说为什么会有人他妈想要去看蔡英文换脸过的 A 片。说真的，他们到底在想什么？总之，我们今天要谈的东西吼是 Deepfake 这个东西。Deepfake 简单来讲就是俗称的换脸技术，将 A 的脸套在 B 的影片上面，制造出 A 就是 B 的假象。相信各位在去年的时候都有看过一些有名的人物或是历史人物都一同在唱 Bakamitai。我们把它应用到的范围，在这方面来讲，其实算是一种娱乐，一种恶搞。但 Deepfake 能使用的范围不只是恶搞。在今年春季的 NVIDIA 发表会，他们透过 Deepfake 的技术来制造出一个假的黄仁勋，也就是他们的执行长。整部影片里面的黄仁勋都是透过 Deepfake 的技术，将他的脸套在一个 3D 的模型上面。厨房的背景也是建模出来的，脸也是建模出来的，整部影片就是一个特效。 NVIDIA 透过这种方法向大众宣告说他们的技术有多么的强大，但我们往另外一个方向来看，其实他也顺便的去讲解说 Deepfake 这种技术可以应用在各大特效上面。在动作片里面，一些非常危险的动作都可以透过这种特效方式来去达成他们要的效果。所以不只是恶搞，如果等到之后这个技术越来越成熟之后，也许有一天就可以被应用在所有好莱坞大片上面。但不只是这些嘛，我们今天就刚好看到了一个负面的例子，就是小玉拿这件事情去犯罪这个例子。其实透过 Deepfake 来犯罪不只在台湾出现过，以前在美国也就已经出现过类似的案例。美国有个家长因为担心自己的小孩会在啦啦队上面被他的对手给比下去，所以透过 Deepfake 的技术来去制造了一堆那个对手的一些假的丑闻，来借此让那个对手被踢出啦啦队。所以 Deepfake 拿来犯罪这种事情呢，不是没有出现过，台湾这个也就只是刚好其中一个例子罢了。那问题来了，这一次的事情被炒得好像非常的严重，大家都会说以后这种科技犯罪可能会让人人都变成假新闻的受害者。今天如果有讨厌你的人，他就会拿着你的照片去套到一些很不雅的影片上面，来借此去羞辱你，向大众传递错误的资讯，说你曾经干过这些事。Deepfake 这种东西最初的原意是为了技术的展现或者是娱乐性质，现在是沦为了犯罪工具。那既然犯罪已经成为了事实，那我们是不是应该要去立法限制这种技术？我们先在这里停一下。刚刚那样听那些例子下来，你会觉得 Deepfake 这种东西是好的还是坏的？它同时可以应用在娱乐或者是电影创作业上面，也同时可以拿来当作是一种犯罪工具。我觉得在现今情况下去限制这个技术好像不是一个比较合理的做法，因为实际上有错的不是 Deepfake， 而是要去使用它的人。 Deepfake 可以拿来应用的范围非常的广，但是这种技术也可以用在犯罪上面，所以 Deepfake 是好是坏最终还是要以当事人的意图而定。其实这种东西这样看下来，就觉得说好像跟以前 Photoshop 刚出现，或者是那个时候特效刚兴起的时候遇到的问题是差不多的。因为就以前的经验来看，这些东西都被说成是可能会拿来犯罪工具啊。他们达到的效果其实都差不多，就是透过修改的影像来让乐听人悟性这件事情是真的。我们十几年前就已经被教导说了，现在在网络上看到任何文章或是图片其实都不太能相信。以前我们会需要去分辨修图，那现在我们就开始要去分辨说这个影片是不是有经过修改。透过以前的教导，我们现在大概都知道了，如果你现在看到的新闻，你都可以去做更多的资料收集，来去确定说你现在手上的资料到底是不是正确的，来借此达到媒体试读的能力。我们现在生活在一个非常先进的时代，以至于说我们不能随意去相信我们所看到的东西，所以我们更应该要去培养自己的媒体试读能力，来增加以后看到这一类假新闻的防御力。以上，谢谢各位的观看，我是贾伊特，不是小玉，那我们下部影片再见，拜拜。